5个关于高血压的误区，一旦中招，不仅可能血压控制不好，还可能会伤身体。第一个误区，降压药会上瘾，吃久了效果会变差。其实常用的降压药，比如阿氯地平、缬沙坦、七氯噻嗪等等，都是通过调节血管张力或者体液平衡来控制血压的，它们不具有成瘾性，药效也不会随着时间明显减弱。但是要注意，不能随意停药或者加量，否则可能会导致血压波动，增加心脑血管的风险。第二个误区，降压药都会伤肾吗？这个说法有一定的依据，比如 ACEI 类药物或者 ARB 类药物可能对肾功能有一定影响，尤其在肾功能不全的患者需要慎用。但这些药物对大多数患者是安全的，且长期使用还能保护肾脏，减缓高血压引起的肾损伤。关键是服药前要定期监测肾功能，并按照医生意见调整剂量。第三个误区，血压高了就吃降压药，正常了就停掉，这个是非常危险的做法。高血压它是慢性病，需要长期规律的使用降压药。如果随意停药，血压可能会迅速反弹，甚至引发高血压危象或者心梗、脑卒中等严重后果。降压药的使用需要医生根据病情制定长期的管理方案，不能想吃就吃，想停就停。第四个误区，降压药吃一片没有效果，自己再加一片，这绝对不行。降压药起效需要一定时间，比如阿氯地平一般在服药1到2个小时起效，峰值在6到12个小时。如果短时间盲目加药，可能会导致低血压，出现头昏、乏力、晕厥的风险。如果连续几天服药后血压仍然偏高，就及时咨询医生，调整药物种类或者剂量，而不是自行加量。第五个误区，降压药可以随便搭配其他的药物或者食物，这一点是很多人忽略。比如钙通道拮抗剂，像阿氯地平与葡萄汁同时服用，可能会抑制药物代谢，导致药效增强，增加低血压的风险。贝塔受体阻断剂，比如美托洛尔，与某些抗抑郁药同时用，可能会加速心率减慢。此外，含有高盐的食物或者保健品，像人参，可能会削弱降压药的作用。吃药的时候应该避免随便搭配其他药物或者保健品，并咨询医生合理饮食。所以大家在使用降压药的时候一定要谨慎一点，遵医嘱使用，定期监测血压，科学管理生活方式，比如低盐低脂，才能更好的控制血压，保护心脑肾健康。希望大家不要再犯这些用药的错误。